好的，大家好，今天是2022年的5月19日，我是荣先生看世界，欢迎大家的收听和收看。肆虐全球的新冠肺炎呢，这个 COVID-19 就是已经在我们地球上就说是传播2年多了，这无疑是我们人类的一个灾难，就说是，对于任何一个医学工作者，这个不论是这个东方的医学工作者还是西方的医学工作者而言呢，都是一个挑战。我们看到了，就是在2年多以来呢，大量的这个医学工作者以及这个医务人员呢，为全球抵抗这个 COVID-19 这新冠肺炎病毒呢，这个付出了辛苦的劳动。我们全人类呢，也付出了非常惨重的代价。现在我们联合国已经这个统计到，国际卫生组织是宣布，就是全世界已经有5亿多人被感染。这是官方公布的数字，确切的数字5亿多人，已经有5亿。我们地球现在统计到的人口是70亿，就是说已经有5亿感染到了这个新冠肺炎，也有造成大量人口的死亡以及这个新冠肺炎的后遗症啊。这是对我们人类而言是一个重大的一个灾难。可是为什么这个 COVID-19 就是新冠肺炎呢？就是说是会对我们人类造成这么大的这个创伤呢？对我们人类的心理和生理啊，对我们这个人身体健康都会造成这么大的创伤呢？那是因为这个的确的这个新冠肺炎病毒呢是一种这个传播性非常强的呼吸道感染的这个疾病。它的致病原理呢，就是它这种疾病呢，就是说是它在显微镜底下是100多纳米的非常小的一个冠状性病毒，100多不到200纳米，200纳米左右，就说是它是病毒。我们知道，在大自然界中呢，存在着各种各样的细菌和病毒的就是我们人类和这个细菌和病毒做斗争的历史呢，是从人类诞生那天起，就一直有，就是没有停歇过。我们人类一直对自己一直对所谓的这个所谓的这种各种各样的细菌病毒呢，进行过很多的研究当然了，不管它是200纳米也好呀，还是病毒还是细菌也好就是它们都是生物体。从哲学意义上讲从医学意义上讲，它们都是生物体。我们知道，这个生物体只要有生物体的话，它的这个求生的本能是它的一种这个动物的本能。就是说，任何的生物体都有一种求生的本能。COVID-19 新冠肺炎病毒呢，它进入我们人体以后呢，就会在我们肺部呢，就是说是不断的繁殖。它要和我们人类就是说是肺部大量的，因为我们人类的肺部呢，就是这个肺细胞里面大量的这个空气有氧气非常湿润潮湿非常利于它的繁殖。那么这个 COVID-19 病毒呢的无序的这种繁殖呢，就会造成我们人类的发炎，会感染到我们人类的这个整个的一个免疫系统。会发烧，就是说是之后如果说心力衰竭的话，可能会直接影响到我们的生命。我们现在看到的话，大量的这个COVID-19 病毒呢，给我们人类造成很多的后遗症像什么很多人这个得过这个新冠肺炎病毒之后呢，感觉到这个身体这个虚弱什么味觉、嗅觉失灵还有肾功能就是那个代谢功能有些障碍就是说是这个以及心肌炎等等诸如此类的，甚至前段时间爆出来的所谓这个儿童病毒的肝炎，也可能和新冠肺炎病毒有关系。我们人类在抗疫这次新冠肺炎病毒的过程中呢，我们采取了2种办法，基本上是第一是物理办法，第二是医学办法。物理办法就是隔离，就像类似于中国这样的，在以前2年前以及前段上海采取这种硬性的隔离，就让这个病毒截断这个病毒的传染源，让病毒自己自然消失。还有一种是医学手段，无非就是中药和西药。我们现在看到的就是，无论是维德西韦也好，还是这个洛葵也好，还是这个中国的这个中医西药也好这个都是用来抵抗这个新冠肺炎病毒的我们人类没有找到特效药，这是我可以确切的告诉大家。我们从这个医药角度的话，这2年以来我们没有找到特别有效的全面杀灭这个新冠肺炎病毒的有效药。如果说有效，那么就是说中医的复合方剂是有效的。中国的中医为什么这么自信在这次这个全世界的抗疫过程中呢？那是因为中国的中医是几千年传承下来的一门医学，并不是我们现在的中医有什么样的这个创举。因为中国中医自称自己在这个自己的中国历史上曾经抵抗过800多次的300到800次左右的，就官方有记载以及民间记载的这种疫情。
不管是什么样的一种这个疫情的传播呢，中医都会把它归结为，只要是可以在不同人之间传播，就是不论是老人、小孩还是中年人，在不同人群之间传播，不分季节，不同人之间传播，中国中医都把它归结为瘟疫。那么在中国古代的瘟疫就有非常多的和瘟疫斗争的这种抗命历史啊。在中国古代，中国的中医在面临这个抗疫的时候，也是和官方和官府。首先的办法也是隔离，也是物理隔离，只不过当时交通不方便，所以说对那些这个交通不方便嘛，所以说是这个也是有疫情地方的人尽量不让他出去，也是采取这种办法的，这是一个物理条件的隔离。第二就是就采用这种大锅熬煮中医汤剂的这种办法。像现在中国的国家卫计委推广的这个抗新冠肺炎病毒那几个方剂，像这个清肺排毒汤啊、清肺解毒汤啊等等，像金银花连翘颗粒啊，像这样的像这样的这些方剂呢，这是中国古老的中医方剂里总结出来的，不是我们现在中医他发明发现的。它不存在这个它新闻发现的问题，是中国古代中医很多年以前总结挖掘出来的一些东西，是一些已经有很多年的这些抗病抗疫经验总结出来的这种宝贵的知识积累的，所以说不是现在中国中医发明出来的当然了，从国际世卫组织现在公布的话来看的话，就是中医药对抵抗以及弱化新冠肺炎的传播以及它的并发症有非常好的疗效，这是得到国际卫生组织的首肯的。当然，大家仁者见仁，智者见智。有的人喜欢中医，有的人不喜欢中医，有的人喜欢西医，就这样的。我们也可以看到就采取大量的西医疗法的一些患者，他还是有很多后遗症的就说是因为中国采用了最广泛的中医治疗的这种新冠肺炎的这种办法，所以说中国政府手里是有详细的中医药治疗新冠肺炎病毒这个数据，它是掌握的，它是一定掌握的。而像这个其他的一些药比如说是对这个新冠肺炎的这个治疗效果怎么样呢？这个因为在全世界采用，就是说各个使用量比较大的地方政府也会有的国家用量比较大，有的地方用量比较少，它也会有一些统计说明，它也会研究一些就是有掌握这样的一些数据。对于像新冠肺炎这个影响的人类这么长时间的而且到现在为止还在不断变异的这种新冠肺炎病毒而言的话，我们人类的确就是找不到更好的办法我们只是处于一种防守状态。所以说我们在这个全人类的医学界几乎对这个200纳米的医学200纳米的病毒是失败了，是这样的至于说有人所希望的就是说是人类会不会在这个新冠肺炎病毒怎么会结束到怎么会慢慢退出我们人类的舞台？是这样的，它这个新冠肺炎的病毒的这种病毒在大自然中是不会消失的。就是很多科学家现在已经发现了在很多动物之间，像像北美的白尾纯鹿以及很多哺乳动物，还有很多水里的哺乳动物，居然也发现了新冠肺炎病毒。那么就意味着它事实上已经被扩散到我们整个大自然中去了。而且新冠肺炎病毒作为一种生物呢，它会有弱化的时候。就像我曾经提到的，没有很强的病毒，那病毒的传染性、它的致病性、它的病毒性，随着时间的增加到一定时候的时候，它会降低，就这样的。所以说在大自然界中，我们类如果说我们人类试图把这个新冠肺炎病毒彻底消灭，我们是做不到的，也是不符合自然发展规律的。它如果在若干年以后被弱化的时候，它只是隐藏到我们人类的别的地方去了，它可能是会被隐藏到这个大自然中传播中去，它弱化了，并不意味着它会消失。当条件允许的时候，若干年之后，我们的后代也许很多年之后还会出现类似于这样的这个新冠肺炎病毒的这种类似于像冠状病毒的肺炎这种大规模的传播。因为现在来看的话，就是说是可以导致呼吸道直接传播的这种冠状病毒我们人类现在看到的话，这种冠状病毒的这种传播性、传染性还是非常非常强的。所以说我们妄图要彻底消灭这种新冠肺炎病毒的这种可能性并不大。我们只是希望就是说是这个让我们人类尽快的抵抗这个新冠肺炎的变异降下来，尽快的过去而且现在我们看到的话，就是说现在发现的这个新冠肺炎的病毒的毒株型呢，它的这个传染率虽然在提高，但它的致病率也下降，很多感染者都是轻症
很多国家发现了这个新冠肺炎病毒的感染者都是轻症，所谓的轻症就是简单的一些咳嗽、一发低烧。如果说是不采取任何的医疗办法的情况下，很多人也许就是说这个症状会很轻，甚至能自我康复。这也是我们人体经过这2、3年以来，我们全人类的人类就是说对这个新冠肺炎病毒已经慢慢的有一定的这个抵抗力了，就一定这样的免疫能力了。我们人类在这次新冠肺炎病毒的过程中呢，采取了紧急使用的一些疫苗呢，现在来看的话，不论是灭活体系的疫苗，像中国的科兴和国药，以及这个腺病毒的疫苗的话，像这个辉瑞、像莫德纳等等这些病苗的话，它起到了这个疗效，提高抵抗新冠肺炎的病毒的这个效果也是非常有限的。随着时间的推移，那么打了1针、2针之后呢，就是说是打3个月到半年以内，我们人体产生的这种抗体，新冠肺炎病毒的这种抗体就会逐渐的降低。那么就是说是所以说新冠肺炎指望我们人类以这个疫苗来抵抗新冠肺炎的这个途径，现在来看的话效果不佳的。就是说是对新冠肺炎病毒这个单链病毒变异性这么强的病毒而言的话，我们人类的确也没有发明特别有效的这个疫苗手段来解决。我只是觉得随着时间轴的推移的话，我们人类就是会随着这个时间线的推移，在不远的将来，就是说是这个还是要看这个病毒的传染性，它的带毒邪毒性以及致病性，它的致死率在不断下降的过程中，那么它就会慢慢退出，也不会影响到我们人类的退出到它就会退出我们的视野。虽然它还存在，但我们影响也是微乎其微的。这就是为什么说很多国家会采取了自然防疫，就是和病毒共存的一种理论依据。虽然是要付出很大的代价，但是我们丝毫没有别的选择。只是在中国，为什么说是这个前段时间还在采取这么一个硬性的标准、硬性的防疫的话，就是因为中国政府，我们中国是一个人口密集的国家，像大城市里面，中国14亿人口，实际上最多人口的一个国家，所以说在政府没有得到非常好的这种可靠的、就绝对可靠的这种传播性、秩序性的情况下，他不敢轻易放开，因为如果说是里边哪怕是非常微小的这个发病率以及致死率的话，对中国造成的冲击都是非常大的。中国的医疗资源并不丰富，虽然是个大国，虽然医学很发达，中国的医疗资源大部分集中在城市、大中型城市小城市而对于广大的农村，它并没有非常发达的这个医疗体系的支撑，所以说中国付不出这样一个人口被大量感染的这种代价。所以说，北京方面，习近平如果采取硬性清零，有他自己的一定的道理的。但是随着时间的推移，这种办法就是说时过境迁了，带来的这个负面效果会越来越的大。这就是为什么中国会逐渐的采取放松清零的这种办法。所以说会采取这种精准防控的办法，就是说是哪里出现问题去哪里灭火，而不是采取有一个地方灭火全世界下雨的这种办法，来杀灭这个火苗的办法就像有人提出来的，那就是这个堂吉诃德大战风车，像习近平大战新冠肺炎病毒一样，是这样的所以说中国政府它还在摸索，现在就是说现在来看的话，就是说是它中国政府经过上海防疫这么大的一次硬性防疫的经验教学，它也掌握了很多的这个医学数据，它会掌握了很多这个像新冠肺炎的传播规律的数据。就是说是一手数据，所以它会做一些调整。现在我们也看到了，中国政府在这方面，第一要保这个经济发展，第二要保这个医学，保这个人的健康，它也会做一些微调。大家可以看到，就是说，所以说这一次整个的新冠肺炎，在我们全人类的这一次共同大家感同身受，一起经历的这一次新冠肺炎病毒呢，会随着时间的这个推移，慢慢的会退出我们人类。我们人类也付出了很多的代价，在这次新冠肺炎病毒的全球大肆虐中，很多这个抵抗力比较差的，尤其一些老人和孩子，都付出了生命的代价，尤其一些老人，基础病比较多的一些老人都付出了生命的代价。我们人类整个一个这个经济秩序以及这个都被打乱了就是说是所以说我们只是期盼着这个自然必有自然的固有发展的一些规律，就是我们只是期盼着这个新冠肺炎病毒的毒性慢慢降低，尽快的过去。那么就是说是带回我们人类一些这个回归，让我们尽早的回归我们正常的这个生活、生产以及我们人类的这个正常的过去的这个秩序当中去。我只是觉得就是说是这个希望大家在坚持
不要有顾虑，也不要有太多的这个对全球的担忧。毕竟我们还是光明还是在前面。就是说，我们整个一个人类，作为一个人类能再存活到我们地球上这么多年，作为一个人是有一个完整的这个免疫抵抗能力的这个体系而言的话，我们人类也是有非常强的适应性。随着时间的发展，随着对新冠肺炎这种病毒的更多了解，那么慢慢的，我们人类是一定会战胜这次世界疫情的。好吧，所以大家不要有任何的顾虑，就说这光明的生活还是在前面。好的，我只是在通过这一期的节目给大家讲一下整个这2年以来的新冠肺炎的整体的看法和未来可能出现的什么情况。就说是我是觉得最恐怖、最担忧的时候应该是已经过去了啊。今年就是说是从去年年底到今年年初到春天的时候。都应该已经是过去了，只不过说中国又爆发了一个局部的这种感染，因为它的传播性比较强，是一个特例，对全世界抗疫而言呢是一个特例，就是这样的啊。好的，我还会在陆续的节目里头，就是说以后的节目里面，看到这个有关的，给大家分析相关方面的这个新冠肺炎的进程。好，谢谢大家的收听和收看。我荣先生看世界，我是在油管开播不久的新的播种，大家要及时订阅我的节目啊，就能够最新最快收听到我的解读。好，谢谢大家的收听收看啊，再见啊，明天见，再见。